几天来说的对于整个人类修行的价值。当然我们从他对于中国佛教的主要影响我们来谈起。首先呢，我们知道佛教是由印度在东汉末年传进了中国，在传进中国一直到智者大师出世，这当中呢整整走了500多年。这500多年当中到底中国佛教发生了什么事，那么才能促成天台宗的出现？这其实可以看出来，未来全世界在接受佛教的各个地区当中，同样的也会遇到这样的问题。我到美国，那么同时也有一些道友希望我到法国去开关于天台宗的课，那么到韩国、日本，我们也都可以看得到，其实他们都一直遇到了属于佛教传入了当地的地方国的时候，他所面临的几个问题。那么中国佛教在这个时候，在这500年当中，它解决了吗？它如何解决？我们可以从这个解决当中去看到了，身为佛弟子的今天，我们该怎么感恩，同时我们该怎么珍惜，同时我们也该怎么样继承以及发挥。首先呢，佛教传入了中国，其实它面临的一个事实，那就是中国有既有的文化，中国有既有的道德修行修法的修行的一个基本思想。那么佛教传入的时候呢，它怎么办？刚开始的时候呢，传进来，其实中国人当时甚至于不知道什么叫做佛，那怎么办？要不从梦中说是金人啦，怎么样，种种的穿着附会啊，我们可以明白的说，当时的西汉跟东汉，其实我们都知道，为了跟突厥匈奴，后来的匈奴那么呢有一定的交涉，其实他联合了西域的诸国，这联合西域的诸国就必然的形成了所谓的政治文化经济的交流，这样的交流呢使得当时中国的首都啊，在这个西汉时代的长安就形成了一定程度的国际化，这种国际化呢引来了中东一带乃至西域一带的各国使节，这样进入到中国之后呢，同样的也会带入到他们的宗教。这种历史的事实我们可以看得出来，佛教就这样子的随着这种因缘而传入。可是中国并没有办法去解释理解当时所看到的佛教的道理，涅槃啦、佛啦、这 Buddha、Sangha 这样子的概念呢，对他们来讲是不能理解的，因为中国本来没有，因此就形成了一种所谓的类道教的修仙化概念，修仙这种观念。那这种观念呢，显然不足的，慢慢的，有识之士呢，就从西晋之前、南北朝之前，在西晋时代开始，这个翻译的动作呢，就渐渐有了。这种翻译，我们感到非常的感恩。当时要进入到中国来翻译啊，除了语言上的不同以外，尤其是这个五胡乱华之前，魏晋之前呢，魏晋之中呢，这个战乱频仍，那尤其是北方16国这样子的一个不平稳的状态之下，非常多的西方的圣人进到中国来翻译。这种翻译呢，使得文字有了，但是呢，契合文化的思维呢，还不是很完整，一直要到鸠摩罗什大师出世，他在中国待了10多年，才正式的开始翻译，并且呢整理之前所翻译的佛经。这里头，他与其说他是翻译，不如说他更精确的定义了所谓佛教的概念，并且用中文的文词，或者之前的人翻译，或者他新给的名词。那么呢，类似般若，这是什么呢？此方，可以说是无，或者是怕混乱那个意思，他就不用智慧这样来翻，他保持般若这个名称。
比如说像多益阿弥陀佛，像是这种多益，你说它是无量光无量寿，其实它不全然是这样的意思，那只好它还是保留讲原因。像佛也是，三嘎也是，是它此方所无，那就保留这个音，或者是因为秘密它保留这个音，比如说咒语这样子。它之前已经有这样定义，它基于这样定义呢，它精确的把佛法的意涵确定下来。在这之前呢，三国时代一直动乱频动乱，然后呢西晋到东晋，尤其是到东晋时代，士族的政治呢相当的兴盛，也就是一般的平民百姓呢，他纵使有学问呢，他其实也不能够在他一定的知识层面上面，我说为人民服务或者是报效国家，因为他没有机会有这个事。这些知识分子呢，就形成了某种程度的清谈，所以在先道化的佛教以及精确化的分析佛教之中，还多了一个叫做清谈佛教。这个清谈佛教已经为了精确的理解佛教呢做了准备，然后到鸠摩罗什出世之后，精确的理解佛教就显得顺水推舟。到了鸠摩罗什之后，我们开始遇到了佛教真正的问题了，也就是第一个问题它已经解决了，怎么样正确理解佛教的意涵，在你本来的文化里头没有的情况之下，它已经解决了。可是接下来两个问题，那么就是今天我在开幕典礼当中我有稍微提到的，那就是世尊以一代的圣者出现于世，所谓的开示悟入佛之之见，然而佛法进入到人间了，不要说在中国，当时都没有这种因缘，在当年的印度佛出世时代，这么样修道解脱的文化这么浓厚的印度，世尊出世的时候呢，魔王都劝他说你入灭吧，因为没有人会懂你的道理，你的解脱道理大家不懂，但是升天的道理倒是很多人已经看得到学得到，所以都希望佛陀入灭。在这种情况你可以知道说，要理解佛法今天是在印度都有多元的思想跟多种的背景去理解。那么世尊为了将解脱法传递给众生，他有三个层次。第一个层次就是你个人的解脱，对于你个人的解脱呢，在印度当时最为兴盛，接着慢慢的呢导引出一种从个人解脱到关照到现世以及未来世的连结，这样子的一个解脱呢，就所谓的方便性的大乘。我们一般讲的方便大乘是这样，我或者刚刚有法师这个观音法师有提到，就是所谓的诠释的问题，这样是全教的大乘，全且的给你修道的机缘，那么也试着发展你的心量，让你不要只是求自己的解脱。可是这样还不够，世尊有最终的秘密，那就是究竟解脱，而且是大解脱，所谓的大波涅槃。这样子的观念是一解脱而一一解脱，那这样子的观念是从认识论一直到解脱论，一直到修道论，一直到实践论等等呢，通通整合。他既注意到了内在的修为，也注意到了一切众生所看到的世界到底是什么，最后呢将一切众生所面临的世间以及内在的修为两者相结合。这个是西方哲学以及任何的东方哲学到目前为止没有第二家，那这个就是一般意义上我们所说的原教。所以原教可能如果我不这样解释，那它只是一个概念而已，如果我稍微这样从这个历史上来谈，你就会知道说它有这个高度，这个高度到目前为止叫做无上，所以叫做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它是无上的解脱。好了，我们再回顾到一个历史的角度来看，当时的世尊依于这样子众生根基的不同，他只好说种种法，
这种种法呢，简单的说起来，就是注重自己解脱的所谓的三藏教，渐渐的引申了有慈悲心，那么呢，愿意了解到在这个解脱当中，也试着去帮助别人，这立根的成为有机会进入到方便的大乘，也就是所谓的别教。那么如果你顿根的话呢，你还在三藏教自我解脱当中，但是呢，你愿意多一点心思去利益其他众生，你发展着这样概念。这个概念呢，我们就可以印证到当年的太虚大师啊，他说啊，哎呀，我们去南传佛家一看呢、啊，他们学的虽然是小乘呢、啊，行的可是大乘、哦。他指的是指菩萨道的，好像比如说当今年的现在的泰国，我去看了，他们也有什么在帮人家戒毒啦，做居士村呐、啊，那么整合着大家的农禅的生活啦，也有这样子。可是当然呢，这是太虚老法师他当年呢，为了匡正这个当时他所看到的佛教不够，他才这样讲。其实大乘不只是这样，如果大乘只是帮助你戒戒毒，或者建建医院，或者是解解你的苦恼这样子而已，其实外道也可以做得到。基督教啦什么，他也做了很多医院啦，建了很多学校。佛陀不共于世间的是因为解脱 ，OK， 解脱法门，这个解脱法门是不共世间的。